今天要跟各位一起来分享的是恩典之路。我们来读一段经文，记载在诗篇25篇1到10节。诗篇25篇1到10节。我们翻开圣经。好，我们请弟兄念单数节，姐妹念双数节。来，请。耶和华，我的心仰望你，我的神。凡等候你的，必不羞愧；唯有那无故行奸诈的，必要羞愧。耶和华，求你将你的道指示我，将你的路教训我。求你的真理教导我，教训我，因为你是救我的上帝，我终日等候你。耶和华，求你纪念你的怜悯和慈爱，因为这是亘古以来所常有的。求你不要纪念我肉体的罪愆和我过犯。耶和华，求你因你的恩惠，按你的慈爱纪念我。耶和华是良善正直的，所以他必指示罪人走正路，他必按公义引领偏卑人，将他的道教训他们。凡遵守他的约和他法度的人，耶和华都以慈爱诚实待他。来，第10节我们再一起来念，来，请。凡遵守他的约和他法度的人，耶和华都以慈爱诚实待他。我们一起来祷告。全能的天父上帝，我们感谢你，谢谢你让我们再一次聚集。虽然外面天气寒冷，但是我们的心却是暖暖的，因为你的爱充满着我们。愿你的话语也来帮助我们，成为我们生命中的力量。愿你的话语也让我们成为我们每个人的帮助。祷告，奉靠主耶稣基督的名，阿们。大家平安。228连假有4天，这4天连假，你有没有计划好要去哪里玩？都已经计划好、想好了。那我想到，传到我在读高中毕业的那一年呢，我满18岁，我就有了一台摩托车。因为高中的时候呢，半工半读，然后存了一点钱，买了一手2手的摩托车，就跟我几个同学，我们呼朋引伴，我们要去环岛旅行，骑着摩托车去环岛。你想我18岁那一年，大概现在是20几年前，在那个时代，我们要去环岛，我们就开始怎么办？做功课。那时候做功课不像现在这么方便，我们就拿了一份地图，就开始研究我要走哪一条路线。20几年前的地图说实在的，不是很清楚，所以我们就开始想，我从台北出发，我第1站要到哪里，第2站要到哪里，第3站要到哪里，都把那个点规划好，我们要用几天的时间来完成这个环岛的旅行。然后我们就开始想象，我到了桃园之后，我要到哪个地方，那个地方我有什么东西可以玩，然后就开始去书店去翻书，去找书。然后那时候的书呢，都只有文字叙述，所以就很辛苦，就开始找。好了。终于到了那一天，我们约定好的时间，我们一同出发。我们开始骑车，从台北往南骑。到了每一段路、每一站，都是一个惊喜，因为我们永远不知道在那边会遇到什么事情。那时候的省道没有像现在这么好，所以都有砂石车、有卡车。我们在路上呢，也惊险万分。这是过去我们要出去旅游，我们依靠的是一个地图，我们依靠的是一个记忆，我们依靠的是一个不清楚的路标，我们这样向前走。但是现在呢，我想卫星导航非常的方便，只要你输入什么地址，输入经纬度，输入某个景点，它就啪就帮你把路线规划好了。然后路线规划好之后，你就开始想，我如果要去这个地方玩，你们都会怎么做？上网查，对不对？就开始上网查桃园呢，桃园有什么地方可以玩？到大溪呢，大溪有哪几个景点可以玩？不仅可以知道哪里，还可以看到什么？看到图片，你就可以开始想象，我到那里，我可以玩什么？我可以想玩什么？
现在规划的旅游是非常的方便，我们知道目的地之后，在这旅途的过程里面，我们都可以去知道我们会遇到什么事情，我们都可以知道我们将要在哪一点来休息。过去和现在是一个截然不同的。过去呢，我们要出发去环岛、去旅游，都是一个未知，不知道会遇到什么，只能抱着一种期待的心情去旅游。但是现在呢，可以规划得很好，抱着一个怎么样轻松的心情，真的是放松的心情去旅游。然而，我们今天看到今天的这段经文，大卫写的诗，大卫在这一段经文短短的10节里面，他到底发生了什么事情？他发生的是好事吗？看起来好像不是。在整卷的150篇的诗篇的当中，其实有高达72篇里面呢，都在讲那个仇敌遇到仇敌的一个困难，其中呢又以大卫写的最多。我们来想想看，大卫从他蒙拣选的开始，他就在面对一连串的挑战。首先，他为扫罗王弹琴，当大卫弹琴的时候，附在那个扫罗王身上的邪灵就离开了。以及当众人都不敢面对那非利士人的军队的那个巨人歌利亚的时候，大卫的勇敢向前去，但是众人却觉得你只是个小孩。在众人不看好的下，他打倒了歌利亚，也因此他打倒了歌利亚，众人就把他的名声拱得比扫罗王还要高，所以扫罗王就开始嫉妒大卫，就开始怎样追杀他。大卫只好逃跑。大卫在逃跑的过程当中，他有机会可以杀死扫罗，可是他却没有，他一再的饶过他的性命，而且甚至他在被追杀的这个路途上，他不得已要进入到非士人的这个地方，那非利士人也不接纳他，他的逃亡过程里面其实一直无法平静，周围的环境都对大卫十分不利。大卫首先面对着仇敌的压迫，他需要上帝的指引，他又为了过去的那种罪愆的重担，他要去面对。一时之间，他的内心百感交集。对于未来，大卫他只能走一步一步的往前走，也就是说，我们说的走一步算一步。在这个过程里面，他无法预知他要在哪一个地方休息，他无法预知他有哪个地方可以给他食物，他无法预知他在什么时候会遇到怎么样的一个状况，甚至连他最后的那个目的地在哪里，他也不知道。仇敌在后面不断的追赶着大卫，大卫在这里，他求神保守他，免得被敌人得胜，因为他知道这群人是反对上帝、反对耶和华的。大卫担心，如果他的敌人成功了，许多人会认为为神而活是毫无意义。大卫丝毫没有怀疑自己的信心，他确信上帝必带领着他，最终会得胜。他只是不愿意让敌人一时得胜而已。大卫不愿意因为这样让别人在信心上面成为绊脚石。大卫也深知自己是个罪人，过去也有犯罪，所以在祈求当中，大卫祈求上帝不要记得他过去所犯的罪以及他的过失。他求上帝用那自古以来很久不变的那种怜悯慈爱来赦免他过去所犯的罪。所以大卫是求上帝给他答案吗？还是求上帝把他眼前的困难挪去吗？我想大卫没有做这样的一个祈求。大卫求的是求上帝将他的道路指示给大卫，而且大卫是要进入到上帝的真理里面。大卫确信耶和华是拯救他的上帝，而且他整日在等候。这个祈求其实有几个特点。第一个是大卫他忍耐的等候上帝的做工。第二个是他悔改承认自己并不配得，只是一个罪人而已。最重要的是他顺服愿意听从上帝话语的那个态度。
以及他敬畏，就是那种单纯的敬虔的心。其实大卫在每一个时刻，他都要面对外在环境的一个挑战，他内心那个真实的感受，就是对上帝信心的感受，跟外在的挑战常常交织在一起，所以他有时候会有正面的感受，有时候会有负面的感受，但是他坚信我的上帝啊，我素来倚靠你。大卫从被撒母耳膏立为王之后，他知道自己将来一定会成为扫罗王之后的以色列君王。但是大卫知道的那个最终的那个结果，可是在这个过程里面，这个道路他如何走，一切都是未知的，对他来讲是一个极大的挑战。我们的生活中不也是充满着挑战吗？最近体育活动里面，NBA 的篮球林书豪，高尔夫球的曾雅妮，美国职棒的王建民，还有很多很多的运动员，当他们在赢得比赛或他们在准备的时候，我们都很享受在他那种很欢欣快乐，我们也跟着兴奋起来的这种感觉。但是我们要回头看看，在台湾，我们的体育的环境，政府对体育的态度到底是如何？这实在是，如果想到这一点，我就高兴不起来。还有，当我们知道 NBA 篮球林书豪这个名字响亮的时候，他的周边商品开始热卖。我们站在基督徒的角度，我们都会说他是信靠上帝的，他将一切的荣耀归给上帝。但是社会上的人，他们有这么想吗？我看今天的新闻，有人排队为了买他的球衣，有人排队为了买他的商品。社会上的价值观已经渐渐不一样，真的是上帝给的价值观吗？在我们的社会里面，也有许多的弱势的百姓，他们为了要能够生活，他们努力的求生存。最近的社会话题里面，还有的就是美国牛肉的问题，还有政府在两岸政策的争执这方面，其实好像政府官员只看到那个表面的东西，却忘记了那一群基层弱势的人的需要。这几天晚上我要回家的时候，我从教会出发回到我家的过程里面，路程里面我会经过文昌公园，我就看天气慢慢变寒冷，我就看见文昌公园里面的有些街友，他们卷缩在路旁，我就在想，他们在路旁，我能帮助他们什么吗？我的心开始沉重起来。江南教会有个社福中心，这个礼拜有一个孩子，因为一些关系，很多机构不愿意收容他，而我们这个孩子有问题，我们能不能收容他呢？社会工作的社工、生辅员的价值观改变了，他们认为这个孩子有问题，他难搞，我们不要他。其实我们今天面对着许多许多的诱惑，包括各种形式的广告，不论在电视、在报纸、在我们所走的路上，我们都看看很多的广告都充斥在我们的眼前，让我们有上百种的选择，甚至还来自手机、电脑等等各方面，都让我们的心里面充满着诱惑。不仅如此，还有团体、政党等等的群体在吸引着我们。我们还要关心我们自己的工作，我们的钱够不够用，我们的家庭、我们的社会等等的，混乱了我们。当有人告诉我们说你应该走这条路，这条路才是真正的道路的时候，我们开始迷惑了。但是身为上帝儿女的我们已经承认的时候，我们已经有那种永生的确据，是基督徒的身份的我们对未来的道路，我们还是没有方向感吗？还是对你即将要走的道路，你感到怀疑呢？如果这个时候你发觉你的方向已经混乱了，请你记住今天的经文有一句说：上帝向谦卑的人指引他的道路。
告诉你隔壁的说，上帝向谦卑的人指引他的道路。谦卑的人，我们要如何谦卑？大卫是个典范。大卫是上帝所拣选的，而且是合上帝心意的人。在大卫一生当中，他对于上帝所流出来的信心，在于他能够忍耐等候上帝。所以大卫知道那个谦卑的真正意思，也就是说，上帝才是以色列人、以色列百姓真正的君王。因为要立扫罗、要立大卫为王，那是为了要满足以色列人的愿望。所以上帝先拣选了扫罗，再立大卫成为以色列的君王。不论君王还是百姓，都在上帝的主权之下，在上帝的法律面前，所有的百姓不论贫贱富贵，都是一样的待遇。上帝给大卫恩典，不仅是在战胜非利士人、亚门人、亚兰人，而且使以色列的国家强盛。所以大卫他所展现出来的是一个有信心，而且是一个信心坚固，而且是敬畏上帝的人。也因此他受到以色列百姓的爱戴。大卫遵守上帝与以色列所立的约，这个约是从最早的挪亚的彩虹之约，是从亚伯拉罕是万国之父应许的约，也是从西乃山上上帝所颁布十诫的约。上帝而且还应许大卫做永远的王。这个永远的王是指着大卫的子孙后裔都会成为君王。诗篇89篇第3节到第4节很清楚的说明了这个约，说：我与我拣选的人立约，向我的仆人大卫起了誓，我要建立你的后裔直到永远，要建立你的宝座直到万代。大卫在临终的时候也提到过，上帝与我立永远的约，这个约凡事坚稳，关乎我一切的救恩和我一切的想望。上帝给大卫这样的一个应许，大卫同时也回应上帝，他遵行了上帝的律法。虽然大卫曾经犯过罪，他与88通奸，但是经过先知拿单的提醒之后，大卫悔改认罪，心甘情愿地接受上帝的惩罚。因此上帝就以信实和慈爱来对待他。所以大卫的一生和他所做过的事，都给以色列人留下了深刻的印象。因此在后来的每一个朝代，当那个朝代的国家遇到灾难的时候，百姓们都渴望有一个贤能的君王能够出来领导他们，都会期待这个君王是大卫子孙当中有像大卫一样的一个领袖来出现。大卫当时可能无法完全知道上帝那个恩典真正的意思是什么，但是大卫他明白，他一生的道路都是由上帝来带领的。虽然以色列后来灭了国，但是现在已经复国，我想这就是上帝极大的恩典与祝福。以色列人还在等待弥赛亚的来临，而我们所要领受的恩典，从这个地方我们来看，我们却是一个有福的人。因为耶稣说，我就是道路、真理、生命。我们所领受的恩典是何等的大。我们已经知道，当你相信耶稣的时候，我们每个人当你相信耶稣的时候，就有永生的救恩。当你相信耶稣，这是一个开始；当你知道永生的救恩，这是一个终点。当开始与终点的这一段路，你要用什么方法来走？当你口里相信、口里承认、心里相信的时候，那个点已经开始了。你已经看到那最终的目标，就是永生的盼望。但这一段路你要如何来走？你要如何来规划？这一段路你看得见看不见，下一站在哪里？台北、桃园、新竹、苗栗、高雄、台中，这样一路下去，你知道你下一站在哪里？你知不知道你所要面对的挑战是什么？你要如何来面对它？最近的一个新闻报道，也就是在新眼光2月20号，它有一个故事，它是一个事实，一个新闻报道说，有一个老先生开车上了高速公路，
他要到北部去找他儿子。然后他的太太，这个老太太非常不放心，因为这个老先生是一个人开车上路要去找他儿子，而且这台车他的音响坏掉了，所以呢，这个老先生呢听不到警广的路况，所以这个老太太呢就在家里就打开收音机帮忙他听路况。他想，如果这个路况呢有什么问题的时候呢，他就用打手机给这个老先生，告诉他现在你开的路前面有什么样的一个状况。听着听着，不久之后，这老太太听到了路况的一个播报，说：“请大家注意，高速公路呢有一辆车呢逆向行驶。”逆向行驶，这个老太太就很紧张，就赶快打电话给这个老先生说：“我告诉你哦，广播现在有讲说，高速公路现在有一辆车呢是逆向行驶。”这个老先生就回答说：“什么只有一辆？是好几百辆车逆向行驶嘞！”各位弟兄姐妹，在我们的人生道路上面，我们对自己、对你的环境、对你的目标，你清楚吗？如果你对自己不清楚，你可能迷失了；如果你对你的环境不知道，你可能是跟人家走相反的方向，甚至走到偏的路。如果你对你的目标不知道，你永远不知道你要到哪里去。我们走的是在上帝的道路上面吗？我们是因为相信耶稣基督而被称为义人，这就是因信称义。你觉得这样就够了吗？不够的，我们才要从这个时候开始领受更多更丰盛的恩典。所以我们要借着圣灵的帮助，圣灵要帮助我们，那要如何帮助呢？他会帮助我们从读经当中去明白上帝的旨意，去了解上帝所订定颁布的这些律法和应许和约，到底对我们个人有什么样的一个意义。我们可以借由祷告跟上帝建立一个亲密的关系。有一个丹麦的哲学家齐克果，他这样说过，他说：“祷告并非是上帝听你自己一直在说话，乃是要安静，安静，直到你听见上帝的声音。”借着读经，借着祷告，这样就够了吗？你说够了，我这样就跟上帝建立关系了，我就得到上帝满满的祝福了。其实上帝要赏赐的还不止这些呢，他还要我们用行动来回应他，因为在这个回应当中，会显现出你对上帝的一个信心，上帝也会将那个恩典不断的加给你。那么我们要用什么样的行动来回应呢？你觉得要用什么样的行动来回应呢？这个行动就是传扬福音，也就是宣教的行动。在我们教会有许多的事工，都是各位弟兄姐妹，或者说在座的各位，你觉得我年纪还小，好像不能参与。事实上，很多的东西你们都可以参与这样传扬福音的一个事工。比如说，我们有生命教育的课程，我们到国中、国小去上生命教育课。这个课程可能在座的学生你觉得有困难，但是以后你现在知道了，以后你就可以参与。这个课程为什么是宣扬福音的事工呢？因为它会改变青少年的价值观，还有他们对生命的体验。我们会到礼拜天会到文昌公园做医疗关怀，这关怀是在那个地方的人，他们会每个月我们一次在那里，他们来到我面前，医生会跟他们问诊，医生会去了解他们身体状况。是这样而已吗？其实不止，他们还会介绍一个最好的医生给他们，就是主耶稣基督，介绍主耶稣基督给他认识。我们还有做环境清洁的工作，那也就是在礼拜天，让在这个公园活动的居民，他知道我们是真正的在关心这一块土地。上个月他们去打扫的时候，坐在公园的那些阿公阿嬷，他们扫到面前，前面这排人脚全部抬起来，然后他们讲了一句话：“你们扫的比清洁队还要干净。”
他们认同了我们的做。我们教会还有做安家食物银行物资的发放，我们在关心那些领物资的家庭，我们希望成为那些困苦的家庭他们的一个希望，引领他们得到上帝的祝福和得到上帝的恩典。我们还有到少年抚育院去关心那些行为走偏的孩子们，我们协助他们要走到上帝所喜悦的道路上，而且一生不偏离。我们还有在礼拜天又关心街友，我们称之为恩友。我们不只是给他肉体上的饱足，我们还教导他们从最早来是身体有一些味道，到现在他们知道，我如果感冒了，他说我感冒了，我今天不要进去，我在外面等，你给我一个便当就可以了。到现在他们一起参与在文昌公园的清洁服事里面，他们不只是一直领受，他们也一起来付出。还有宣教，教会现在有一个嘉光福音中心，嘉光福音中心接下来要进行的是社区的布道关怀的工作。以上这些还有更多，都是我们在座每一位弟兄姐妹，不要小看你年轻，你们都可以参与在其中。因为我们所做的是为上帝而做的，我们没有其他的目的，只是单为了回应上帝的恩典。所以当你们在参与这样宣教的一个事工里面，其实好像看起来教会这些工作你们都无法做，但是你们在每个学校，在你们的家庭，在你们生活工作的地方，你们都在宣教，因为都让人看见你们是主耶稣的门徒，好不好？跟你旁边讲说，我所做的是为上帝而做的。从这个时间我们往回头看，你过去的生命里面每一个时刻其实都有上帝的恩典。因为有这个恩典，我们不用再像传道20几年前我去环岛旅游，看着一张旧的地图，标示不清楚的地图，然后一直往前走，然后遇到很多困难，甚至迷路，甚至还要问人家那个地方在哪里。现在的我们已经看见那个沿途是有丰盛的恩典在等着我们去经历的。我们要确信我们人生的目标是有耶稣基督的带领。如果这样，你现在所走的这条路就是恩典之路。上帝早已与我们立约，也将那丰盛的恩典赏赐给我们。那么你们要用什么样来回应上帝呢？你觉得你可以用什么样来回应上帝呢？诗篇25篇，我们今天所读的经文第8节到第10节说：耶和华是良善正直，因此他必教导罪人走正路，他要按公平引领谦卑人，将他的道指教他们。凡遵守他的约和他法度的人，耶和华以慈爱信实待他。你要如何回应呢？等一下我们有段时间，那你自己去想，在你这个时刻你可以如何来回应上帝，你要用什么样的行动来回应他。我们一起来做个祷告。我们的过去都是走在上帝的恩典里面，所以今天我们才能在这里。过去的一段路你走得很辛苦，过去的那一段路你或许只单靠着自己的力量，但是从此刻起你相信了，你已经看见那个最终的目标，最终的目的地，就是有一个永生的盼望。那个盼望会带领着你一路的往前行。虽然这段路我们还是一个未知，但是我们已经清楚，这是一条恩典之路。所以在这条路上，不论你遇到任何的困难，
不论你遇到任何的挫折，不论你要做怎么样的行动来回应上帝，这条路有丰盛的恩典等着你去经历。这个时刻，我邀请每一位，你自己跟上帝再一次的立约。我们每次来到教会，我们不是单单敬拜而已，我们要来回应上帝。你可以跟上帝立约，你愿意在你这个时刻，你可以用怎么样的行动来回应上帝？宣教是一个好大的范围，但是你实际的动作，那才是上帝要你去做的。全能的天父上帝，我知道，当我承认、相信，我确信，你已经为我们每个人安排那最好的道路，最适合我们的道路。而这个道路的最终目的，就是有永生的盼望。这个确据，我们虽然现在看不见，但是我们全然的相信，因着我们相信，主你在这个恩典的道路上面，你摆满了丰盛的恩典，你摆满了一切要给我们的智慧、力量、勇气、盼望。使我们在面对各种艰难挑战的时候，我们都知道，主你与我们同在。我们要回应主你这样的恩典，所以我们要与你立约。这个约是我们每一个人按着上帝你的赏赐的恩典，我们来做回应的。有的人可以在学校当中，用他好的行为让人看见；有的人可以用他的课业让人看见；有的人可以用好的人际关系让人看见；有的人可以大胆的宣扬主耶稣你的福音，让人听见。所做的这一切，都是要将这个福音，让我们身旁的每一个人听见、看见，以及去经验到主你的爱。愿你看顾我们每个人在内心当中与你所立的约，赐福保守我们所做的。我们知道，当我们要做的时候，我们可能会有软弱，会退缩，会畏惧。但是主，你必加添力量与丰盛的恩典给我们每一个人。谢谢主，听我们的祷告。我们再一次将我们自己摆上，求主你使用我们每一个人，为了你的缘故，我们甘心乐意来牺牲奉献，为了要成就荣耀主你的名。祷告奉靠主耶稣基督的圣名，阿们。